说真的有这样的关系的话啦，我想也不会说巨蛋这个一卡就卡了将近四年的时间。我想应该没有啦，应该没有所谓的这个如局长所说的所谓的赵友友啦。如果说真的有这样的关系的话啦，我想也不会说巨蛋这个一卡就卡了将近四年的时间。我你怎么看？因为他一直在传说，感觉林宗宇就是去职，是乔蛋派把他给逼退。这是府内部的事情，我不知道。当然，如果是因为这个首长或是局长的更替，我想对于公司来说，并不会对政策有造成任何的影响啊。那我们也不会去期望说，因为具体这个局长或是首长的更替而接下来的审查或是接下来的这个进度会有整个大幅度的超前，不敢这样来做期望啊。那当然，公司还是就是依法依约，那按照目前的步骤来进行审查，那不会因为局长是谁，那么就换了这个既定的节奏。